我们的主力啊会是在数位教学的工具。那经过疫情这样的折腾之下哈，我想大家对于数位教学或多或少那些工具都有一些有听过，然后呢也有很多种不同方向的课程哈，就是不同方向的工具可以来应用。那老师会就我自己在教学面上面我比较常用的几个工具来特别的做一下说明哈，让你们知道一下它是可以怎么用。那因为时间也没有很长，所以我大概也挑了几个我比较常用的啦。好，那我第一个可能会讲那个 Classroom Screen， 我很喜欢用它。然后它最近又加了很多的新功能进来，所以我会先从它开始，然后再看大家的学习状况。如果你们有想要问的话，可以再加东西都没关系，只要我们在有限的时间内，我想时间上面都是够的哈。好，来，那我们就开始咯。大家都有在用数位教学的工具哈。好，我个人是这样定义的。数位教学这件事情，原则上来讲，我个人分成几个大方向来讨论它哈。第一个就是老师我自己在教学的时候用的，我个人用，我可能没有跟学生一定有所谓的互动等等即时啊什么等等之类的。那我自己的数位教学类的，我倒是这样用自己用的。第一个区块，第二个区块就是跟学生的互动与否。如果我跟学生呢要进行互动的时候，那我们就会是第二种，就是跟师生有相关联的，那可能会放在这个区块哦。所以我想数位教学这个词它其实有一点大，那到底大家要的是什么？或者是说我可能是实体的，或是我的远距等等之类的。好，那我个人是觉得不管实体或远距啦，其实你教学习惯了后，你会觉得你实体用，你远距也会想用，或者是你远距在用，你实体也会想用。所以我觉得这些工具就是教学工具。好，只是它是数位化的教学工具。那对，就是方向大概是这样。好，那我先列了几个我自己平常有在用的。好，第一个，我在教学的时候，因为我习惯的关系啦，我一定会需要书写，这真的没办法。像你们上我的课都知道，我是拿手写板在上课的，好，所以我都会希望能够有书写的工具。那书写的工具当然就两大部分，第一个我会用手写板上课。所以我会带我的手写板，就是板板放在我的小包包，那走到哪里去就会看到我的板板，好，所以我会用它来上课。然后第二个部分的话呢，我会用触碰萤幕。像现在有很多的笔电，它本身就具有触碰的功能，然后他们如果本身自己有那个笔，它就会变成触碰萤幕。所以如果我出去的时候，这个课书写的几率没有到那么高，或是它不是上那种电绘课程，我可能就会用触碰萤幕就好，触碰萤幕搭着笔画这样去书写它。所以第一个前提就是我的所有的数位教学工具类的，因为大部分都有这种书写的功能在，所以我大部分都会是有这样的一个硬体设备。我先讲硬体设备，我是用手写板来上课的。好，那我自己在用的时候，我有几个工具很常用的嘛。好，你们在看我上课应该都知道，我第一个工具我一定是用 Dreamit， 它已经不是新的，但是它真的是我的最爱。而且真的是走到哪大家都在用，好多人都在谈它，所以很多老师会问我说几乎每一场直播就会有人问我说，老师你那个怎么放大，你那个怎么改颜色，我一定会用它。那它是我的萤幕标注，我会拿它来作为我的重点标注，上课的时候标内容的时候我会用它。好，这是我一定会用到，就是一定要它我才会上课，不会我就不会上课了。好，再来第二种就是像你们现在看到电子白板，那这种电子白板类的呢，我比较容易变形，我会就我现在手上有的工具就拿来写，所以这个我没有特地说一定要谁。好，那我们今天会教你叫Classroom Screen 这套软体，它本身有电子白板工具，所以我就会混搭用，这个我就不会那么特定，但我几率频率比较高的就是你们现在所看到这一套，但它这一套是 Windows 内建的，然后Windows Journal 我就是装好之后我要用它我就直接开，就算我今天没有上网的情况下，实体课程接着萤幕上课，那我也可以就地端的直接开。好，所以这个我会实务上啦，我比较常用的话，我是用 Windows Journal。那 Journal 的话，它目前在 Win 8的时候被下架了，所以你现在在你自己本身的
设备里面你是找不到的，它要另外的再安装才能够用。好，那我们今天会教你另外一套哈。好，那这2套是我的就是必备工具，我用到几率最高就这2个。好，然后再来的话呢，就会是辅助型的。辅助型的就是我今天想要教你们的 Catherine Screen。好，我把它当成是电子布告栏，这么说哈，电子布告栏。那它对我的帮助呢，是例如说我要课前、课中、课后，课前播个什么东西给同学的时候，叫同学下载素材啦、计时啊，课中下课时间的时间控管，然后或者是我想要有一些跟学生呈现给学生看的东西，我都是用这个 Catherine Screen， 所以它是我的电子，我把它定位在电子布告栏，它比较像布告栏的概念。它有互动，就是只有一个功能，但我觉得蛮无聊的，就是你今天上课心情如何，对，我就不太用它哈。所以呢，这3个是老师平常工作上用到几率比较高的。好，那等一下我会简单的说明一下下。另外师生用的话就会偏向是 IRS 了，就是比较有互动式的。那这个就先不管，所以我今天想要把重点放在老师用这一块，对，投给学生看的这一大块，好不好？好，那我们先从这个下手 Catherine Screen。那我用它蛮一阵子了，然后它是线上的，它是线上的工具，只要开浏览器，它马上就可以用，所以它很方便。好，那我们看一下情境，好，情境是怎么用的哈？好，例如说我如果实体课或是我的线上课，我偶尔都会用到它。那我们在上课当下呢，会需要这么做哈。例如说，来，我们开浏览器咯。好，进到浏览器里头后呢，来，我们打。好 ，Catherine Screen， 它是个网页哦，就可以直接进来了。好，那我先到 Home 一下，左上角这边有一个 Home， 我们先回去。来，这是它的主页，登不登录看您个人。对，那如果有登录的话，它有一些功能会注记起来，好，所以你可以登录。好，这个老师现在有登录，登录的时候，请你可以用您个人的 Gmail 的账号登录就可以了，好吗？好，所以老师现在有登录进来，然后我登录进来之后。左边下面这就是萤幕，然后一组萤幕里面可以分很多页，好，一组萤幕可以很多页。好，那我现在是免费的版本，所以我其实我自己也没有付费。好，那当然如果你觉得真的很喜欢使用者付费，你自己再去付费就好。但是它的付费与否跟免费的差异是在于您做好的里面的那些内容，布置好的那些教室布告栏的内容，你不能存档。也就是你的网页只要重新整理，它就会消失了，你就要重新再摆放一次，这样了解吗？好，所以就不能够存档了哈，比较可惜是在这里哈。好，那再来的话就是，如果你有背景图要存起来的，或是建立其他的有颜色的布景，它这一块都不行，就是要另外再付费的。但我是觉得不太会影响到我们的操作了，我觉得还够，还是没有问题，所以我自己就没有再付钱哈。好，那我们怎么用呢？这里就会有一些萤幕。你一开始预设进来，它其实帮你开了一个，所以你可以点进去。好，所以等于是说，我们一进去 Classroom Screen 的时候，它就会出现这个画面了。当它出现了这一个画面之后，所有的功能都在下方这一排，所以老师们可以这样关起来，可以打开，这样可以关起来，可以打开。好，来，那我先解释一下界面哈。下面这些都是它可以放进来的物件，所以它有点类似是百宝箱。你想要放什么东西，你就把这个放进去，把这个放进去，这样就好了。好，然后这个百宝箱太多了，所以呢，除了外面展开的这几个之外呢，它还有更多的在这边，你可以点进去。好，它里面就还有更多这一颗，它里面还有更多的东西可以放进去。好，那当然你可以自己去编辑它，你常用的啦哈。好，左边的话是它前一阵子进来的新功能，它可以进行书写，这个就变成数位版本了。好，那这个再点回去。好，所以这基本动作，右下角可以再开新的页面。好，开新的页面。好，往上看，上面就是全萤幕。对，那 F11 或是ESC 可以退出。右侧点进来，这边就有一些设定值。例如说，你可以到 Settings 点它后，好，这里就可以去设定一些功能。对，但我比较少用。但这边有一个叫语系，如果你要改语系的话，你可以从这边去改掉。好，改语系，那不然它预设是英文的。对，那当然英文的也没几个单词，所以你可以自己去改你要的语言。好，这边可以改，好了后你就关掉就可以了。好，所以你会发现我的是中文的。好，原因是这个有改过语系的关系。好，所以它的基本构造就这样，
不难哦，蛮简单的。好，怎么用？好，怎么用？用法很多种，然后主要就是电子布告栏的概念。你今天想要呈现什么资料给学生，你就把下面这些东西摆上来。好，来，例如说，假设我们今天要上课前，那上课前呢，我会希望学生知道今天上课的时候的前置作业要做什么。例如说，我希望他们上去下载我的素材啦，然后呢，如果是远距课程，就会有倒数计时的状况，多久开始就要来上课。好，所以假设这是我的课前资料，还有我要让他们签到，好，签到表等等的。来，第一个画面呢，通常一开始进来第一件事都是先选背板，你可以换掉背板。好，那背板的话呢，就是第一颗背景，我们可以点进去。进到背景里头后啊，它下面会陆陆续续的增加很多新的背景进来，然后你可以自己去挑你喜欢的背景。找到您的背景后，你只要点一下，它就会套上去了，知道吗？这是 animation， 它是会动的哈。好，你可以点选，它就会套上去。那我自己有挑了几个我比较喜欢的背景，所以呢，我只要挑到我喜欢的背景后，我会在上面，你看有个那个星星的图示，点一下。好，它就会变成是我的常用背景。那常用背景的类别，它会放在最上面这一区，这是常用背景，所以你可以碰一下它。好，如果你不要这一个，就星星按掉，它就跑走了。好，这是常用背景。好处的地方是，它会把这些背景放在最高处，而且把它放最高，所以我们每次进来要换背景的时候，我就不需要在里面找，我只要一点。好，我的背景就放进去了，这样知道吗？好，所以我喜欢把它摆在上头的原因是这样。OK， 好，再来，然后你背景换完之后，侧边栏就可以关掉了。好，背景就换完了。那假设它是课前或是预备，你要叫学生预备什么事情的时候可以用。好，那我自己最常用的几个套件，第一个我会放时钟，这有个时钟，点它，它每一个物件进来呢都是服贴的，然后这些服贴的物件们可以放大跟缩小，而且你放大跟缩小，它会展现不同的样貌。你看，如果我是偏窄，好，比较高的，它就会变成是这种数字时钟。老师如果拉宽，诶，它就不是数字，变成就时钟。好，拉宽它就变成数字了。发现没？拉宽它就变数字。好，那拉大也会变成另外一种，而且还去背。好，所以它的呈现方式还蛮多样化的。好，这个就看自己的需求。那我当然平常我都这样摆，因为这样看比较清楚，知道是什么字。好，你可以放好你想要放的地方，并且这个物件们都会有删除、齿轮设定，就是设定值跟点点点。好，大部分每一个都有这样的一个工具。好，如果我放在这不想动到它，我会去把它 lock 起来，锁起来。好 ，lock 起来就变这样，也不能删掉了。好，那齿轮可以点进去后是设定，例如说你的时间要24小时制，还是要12小时制，或者是往下会有那个时间到了会叫怎么等等之类的哈。来往下，好，它的布景主题在这儿，所以你可以自己挑。那这个透明格子叫棋盘格，就是去背，透明的是去背的意思哦。好，你点它后，空白处点一下，它就会去背了。点它，齿轮，好，我们可以再进来找其他颜色。好，空白处点一下，以此类推，这样知道吗？好，所以这个是物件摆放的方式。那我刚锁定啊，所以就不能再动到它了。如果你要动，就一定要再把锁定拿掉。好，所以我一定会放个时间在那儿，让大家知道说现在是几点几分了，准备要上课了。好，这第一个我会放的。好，那课前当然有一些资讯要跟大家传达嘛，所以呢，假设说像刚才我们都有签到啦，或者是你今天课程的简报档啊，那个第一页的画面，或者是我的课程呈现的那个连结什么有的没的，我都会打在上头。好，那打在上面呢，会有三种可能性。第一种，文字写字，这个是放文字资料，但它也可以放图片哈。文字资料，形象 image 啦，它其实翻译的关系哈。这个是图片，如果你有图片要上传上来的时候可以用的。第三个是 QR code， 就是前面课前会用得到 QR code， 在更多小部件里头会有个 QR code。好，我觉得这几个都很适合拿来做课前的应用。好，例如说我现在有个文字要跟学生沟通，好，那我就会点写字，它就会摆上来了，它就是一个独立物件。那进来上面后呢，我只要点选后，例如说好，请同学开机。
先开机哈，好，开启电脑电源，好，电脑电源。OK， 假设这样，好，来，那这个字的你打完之后，这个框框，好，这个侧边是放大缩，侧边是裁切，大小裁切，对，4个点点是放大缩小。好，那我就会把它对好。另外呢，你如果要放大、改字形、改颜色或去背等等的，反白，来，字形在这儿，一定要反白哦，一定要反白。点这里，它就可以改字形。对，但通常我不改，我都改大小。大小，好，大小调完之后，你就要拉开空间，让它来摆。对，那看你要不要把那个颜色换掉，或是背景图的色换掉都可以哈。总之就是要记得反白起来，反白起来好。那如果要去背的话，就要点齿轮，齿轮这边才能够去背，这几个才能够去背。好，然后回来出题。对，那你要注意颜色的安排，有时候颜色背景有颜色，你看会好一点。没有颜色的话，你可能就要换个字型，要不然它其实会看不太出来，知道吗？好，所以我比较喜欢让它有点背景色，因为你后面如果背景的颜色很花俏，你的字通常会看不太出来。好，所以我大部分都不太改，我就直接用它本来就有的颜色，我觉得这样比较好了。OK 吗？好，所以我就叫学生做这件事情，先把电源打开后摆好。所以你要告知的事项，你可以先用文字简单的打好，这样了解吗？好，来，有一个应用我自己比较常用，就是我常常从另外一个网页画面截资料，例如说我们今天可能有个课程资料给学生，可是它是一张图片，然后每次图片呢放进来的时候都要用这个 image 摆，你要放那个档案超麻烦的，所以我第一次在用 Classroom Screen 的时候，我刚好遇到这种情况是，如果是截图，我要怎么放？理解老师的意思吗？来，后来我发现原来有一个方法。假设说我现在呢有一个好，我们有一个资料好了，好，来，预文是对的。他如果今年下午没有再预约，今年也没了，好不好？我的时间好，假设来，不好意思啊，我的预约时段只剩下这一些。假设好，那我如果要把这些时段的资料，它是截图，我要截图哦，我要截图。好，截图的话呢，在电脑里面是 Windows Shift 加 S。Windows Shift 加 S， 好，我写在这里哦。例如说，我加一页哦，我加一页，右下角可以加号，然后它加一页有些是动物的啦，你要换掉背景。好，我用单色，因为我要写字，写字就是这一个涂鸦这个图示。好，这边有颜色，你可以换笔的颜色。那它有2种笔，一种是这种一般的笔，跟很像毛笔，它就是会有粗细的感觉，有点像钢笔，但我觉得它比较像，更像软笔刷的那种感觉哈。它就有2种笔可以选。好，那我如果要打字，例如说，好，第一个写字啦，我们要截图的话怎么截呢 ？Windows 键加 Shift 加 S， 好，这个叫截图。你看，它就是电子白板，所以我偶尔会用，而且它的笔触的感觉啊，写上去还蛮顺的哦。因为像有一些网页型的电子白板，它那个笔触不好，写会断字。好，那有时候可能跟网络有关联之类，但会断字就不 OK。它写起来会让我觉得很像在地端的软体，顺顺的，所以我有时候会用它来写。好，那这是截图。如果你要贴图的话，是 Windows 加 V。好，这是贴图。那这个是 Windows 内建的功能哦，这是内建的。所以如果你第一次要使用的时候，你要记得先执行它。好，先执行。好，例如说 Windows Shift 加 S， 好，它会带出来，我先贴好 Windows V， 它先带出来这张表，带出来这张表后，你就可以关掉了。它会跟你说要不要开启历程记录，它会打开，讲 OK 吗？好，来，假设我截这个哦，截图哦。好 ，Windows Shift 加 S， 老师先把它截起来，画起来，它就是一个截图了。好，当我截图后，我第一次在用它的时候，我们来回上一页哦。回上一页的话是这一颗，来回上一页。我第一次用的时候，我就发现刚刚那个情况，我一截图了，因为我们在电脑很多的画面是用截图的，包含老师如果有一些资料要给学生，我们都用截图的。当你截图后，你怎么样放到这里？好，我们先点回箭头哦，你怎么放过来这里？我们第一次哦，就是我们所有团队老师都一样的动作，每个人的第一个直觉就是贴啊，贴上就好啦。好 ，Ctrl V No Windows 加 V 点 No 贴不进去，贴不进去。然后我们第一次在测这个工具，就想说啊，不能贴，我们那么长复制剪下来就是剪
截取东西啊，不能贴，这样不好呢。可是后来我想说，我不死心，不行，我一定要把它测出来，到底要怎么样把资料给贴上去，不然的话，我变成我截完图后，我还要把它存成档案，不然就截图的时候让它变成档案后，再用 image 放进来，超麻烦，理解吗？好，有时候我们在上课当下，你看到一个网页资料，你想要把它的重点截起来给学生，放在电子白板上可以用。好，这时候我突然发现，哦，好啦，那试看看，真的是无意间的，我就想说，那就先字吧，因为文字就文字方块嘛。那如果我在文字方块里头，我贴呢，它是不是就可以搞定？好，文字方块中贴，果然让我试出来的 Windows 加 V 点，它就贴进来了。我现在都用这种方法了，我就如果是复制的，我就用这种方法把它贴上去，那你就可以给学生重点整理，放在你的电子布告栏上。所以你发现没？如果你们早上有跟我的课，我上课都会用书写的，那书写就是要讲那个知识概念，有时候写出来的结果就是重点或是结论，我会把它截图再放到电子布告栏上，让学生可以观看。那学生在上课当下的时候，他就会看到老师给的那个小抄。OK， 好，来，那我就会把它放大。放大它就是等比缩放，记得哈，4个长长的线是裁切缩放，然后呢4个点点才是整体的放大缩小，我会这样摆。好，移动呢要点这个十字架比较好移哦，它就会移好了。所以图能不能放？可以，但图放进来的方式不是用 image， 而是用字的，就 text 这个工具。原因是因为我是用截图的，这样理解吗？好，所以我觉得这个在工作在上课的时候超好用的，我就是截了重点放，或是任务交办。那如果老师是用手写板在上课，或是用触碰萤幕上课，你有写东西也可以截，一般网页也可以截，任何东西都可以截图，知道吗？就是你的重点的标注，让学生知道。好，所以这边就补充一下。好，第3个是 QR code。那 QR code 的话呢，常常就是例如说签退啊、签到啊这种就要 QR code， 或是你们要跟学生玩 IRS 互动的时候，你也会给学生 QR code。那有些老师可能会把 QR code 存成图片放在简报上，当然也 OK， 也是可以用的。好，那我自己是用电子白板的时候，我怎么把 QR code 放上来？我是不是有个网址？那我就要先去产生 QR code， 产生完 QR code 再把 QR code 复制，再贴过来这儿，或者是下载再放进来这儿。好，其实不用那么麻烦，因为它里面本身就内建了 QR code 的功能的。它有个二维码，好，记得你要点这个更多小部件这个二维码。例如说，好，把这个网址复制，假设，好，我现在这个网址，好 ，Ctrl C 复制起来。好，复制起来之后，我们就点这一颗二维码点，直接给它连接就好。这跟 Canva 很像，给它连接就好，产生 QR code， 来，它就多一个 QR code 了。这个 QR code 你就可以摆好，在课前的时候。那你摆好之后呢，你要让学生知道这是什么 QR code 嘛，我就会到上面的齿轮，来右边 title， 上面网址还可以再修改，所以呢，每一个物件的齿轮都是针对这个物件的细项设定，所以我可以把 title 打开，然后这边可以打字，如果你不打，它就是上面这一个，那我就会打说签到，好，签到表，然后假设有截止时间，例如说我乱讲的哦，14点40分截止，这样好，然后下面的颜色你可以自己选，配色好，自己试看看配色。好，空白处点一下，或是叉叉按掉，来，这样就完成了。所以这个好好用哦，就会让我们直接把画面这样摆好。所以以前早期我可能会先用做好简报，然后做好简报之后再去放那些物件。那我现在几乎都是用 Classroom Screen， 好 ，Classroom 的 Screen 它的用法，只要你把网页一打开就可以马上用。好，所以这个是我在课前中会放的几个大动作。那因为是课前进来的时候啊，有时候像实体也是可以播个轻音乐啊，线上的话播个音乐的优点就是学生可以先听看看，测看看他的喇叭耳机是不是 OK 的，所以我就会放个音乐。好，那放音乐的话怎么放？我都是这样，先到 YouTube 里面，然后你就可以先去找一个你喜欢的音乐档。好，找到我的音乐档之后，直接到上面复制就好，这边复制，把网址复制起来，好，网址复制起来，回来 Classroom Screen 进来后呢，我要贴上刚才那个 YouTube， 所以你们可以把影片都摆好，上课的时候也可以把它呼叫出来播给学生听。好，那一样的在这里
小部件里面，它这里会有一个视频，这一颗视频你点它一下，点了后呢，来把 URL 贴上去 ，Play， 然后就带出来了，像这样，它会摆好。那你可以大小可以自己拖动，所以我会摆在这里，摆之后就可以播放，很简单就会播音乐了，了解吗？对，那你们现在应该没听到，因为我的声音没有播出去，我这台机器的声音没有播出去，想了解吗？对，大家将会有声音了。所以这个在我上课的时候，课前我会把这些资料都摆好，这几个工具我觉得很方便。好，那假设你在播音乐的时候，时间差不多到咯，准备要开始上课咯，我让大家有心理准备。2种方法，第一个我可能在这里可以再放另外一个倒数计时的影片，直接播那个倒数计时的影片，或者是直接用它本身内建的计时器，2种方式。好，那计时器的话在下面，这个我几乎每次下课都会用，或是操作时间都可以用。你就点计时器，出来之后呢，它一样哦，缩跟放大都不一样。它放大的样子，你可以自己去调整。那一样颜色，点这里颜色往下拉，这边也有，也可以去调整它。好，选你自己喜欢的，按下去，这个可以加跟减，这样加跟减，按下去哦，它就会开始倒数计时了。对，所以如果准备要开始上课的时候，你可以用这个方法来进行倒数计时哈，或者是来，我会去找一些倒数计时的影片，对，但我自己有做了，我自己有做一个，这个是我用威力导演自己做的，这个，后面缩时摄影是用手机拍的，我们公司陈老师去拍的，拍那个他们家的屋顶，然后就放着让他慢慢拍，拍完之后呢，这一段影片的那个来源是网络上的那种免费资源的网站，它就有了。然后 countdown 是我自己打上去的，公司 logo 加一个色块加透明度，这样就做完了。我用威力导演做的哈。那找一些音乐是合法授权的，网络上或者是 YouTube 里面有附，我就把音乐凑成就刚好10分钟的时间，然后就可以播放，像这样。有我们自己公司专属的倒数计时器，然后后面最后我还加那个钟响声。就是时间到钟响准备要上课，好，所以我自己有做这样的一个倒数计时。那这种情况下，我就会把我自己的倒数计时复制后，好，回到这边后，我就把它摆上去。你看哦，我可以再加一个视频摆上去。好，老师摆上去后呢，一样放在旁边。好，那你先把它关掉。当你在播上面音乐的时候，好，现在是上面音乐的事情，你就放着。我们可能要放个10分钟、15分钟之类的，你就摆着，让大家进来的时候进行签到。好，但是呢，时间到的时候，你就可以自己控制换它播，然后它也可以随时调整大小后，然后直接播放就换它，然后时间到了就开始往后走，这样以此类推，知道吗？所以我的课前我会用这几个工具去场控。好，先关掉一下。好，去场控我今天的前面的前置作业的时间。那这几个物件是我个人用到几率非常高的。OK， 好，让你们知道一下。好，那 Classroom Screen 不是只有这样而已哦，它有好多情境应用。它最近开了一些新功能。好，老师加第2页哦，第2页来加第2页。好，除了我们刚看到的书写笔记之外，来下一页哦，再加1页，第3页。好，我们换一下背景。好，第3页的部分呢，我就会开始来，好，我们用黑板好了。来看一下，开始来跟学生上课了嘛，对不对？那学生上课到一半的时候，有几件事情，我觉得可以用 Classroom 来帮忙的。好，首先第一件事情，我最近常遇到就是分组这件事情。好，那对，也让我学到一些经验，就是有时候学生的分组啦，由他们自己去找，然后常常会遇到一些情况是，有些人就是比较安静，然后突然会在分完组没多久。可能隔了1-2周才会突然跑出来说老师我没分组，然后或者是要求要交组别作业的时候，他才会突然出现说他没有组别。那对，这就有点麻烦，所以呢就有老师前辈教说，在分组的时候呢，我们可以让分组由乱数抽取，让他们混的去分。好，那这个可能要看学制嘛，如果是像大学他们可能修课的来源并不是单一的
系所，他们如果是很多不同的系所，其实我觉得分组混搭分组这件事也不错，让大家可以发挥自己的专长。那混搭分组这件事，我有去找了一下一些工具，我发现有些工具可能第一个界面很丑，我觉得美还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我还是外貌协会，所以我觉得美这件事很重要。是我找的工具，我觉得那个投出来给大家分组，no 不好看。好，后来我发现原来 Classroom Screen 就有了耶，它就有分组工具了，而且它是乱数分组，我觉得赞，好用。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工具怎么用。那除了分组之外，跟同学跟组别类有关的，我们来看一下有一两个工具跟组别有关的哈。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段。好，那什么东西跟组别有关？我们要讲跟组别类有关的哈。来分组，分组还写错字。好，第一个，我们在分组的时候，我们怎么去分组它？好，首先第一个，你要先准备好学生的名单，所以我这里有个假名册。好，我这个假的学生名单都是一样，姓名产生器随便抓的假的。好，这个假名单呢，我们把它复制起来。好 ，A1 这一段到最后，你们会用快捷键复制吗 ？Ctrl+Shift 往下滑，变成交 Excel 了。这个会吗？选取，一般你们选是整个 A 这样选嘛，也可以啦。好，那我们如果要局部选取，你们一般是学滑动，这样滑动对不对？好，它其实有个方法。好，白又要叫出来了，好吧？它有一个方法。好，什么方法呢？对不起，在这里，我回去一下哈，也换页好了。好，如果你想要选取的话，然后在Excel 里面它有一个方式是 Ctrl+Shift 键，先讲 Shift 加上下左右键。好，上下左右我这样画哈，这叫选取，把东西选起来，这叫选取。好，再来第二个是 Ctrl 键加上下左右键，它跳去哪儿？跳到行首、行尾、栏首、栏尾这样。好，就是行跟列的上跟下最边边哈。那一个是一个选，一个是一曲跳，所以我就两个一起玩，两个混在一起，就是变成 Ctrl 加 Shift 加上下左右键，它就是又选又跳，那就是局部选取。你可以决定你要选的这一个区块的局部选取，它又选，它又跳，两个加起来，这样 OK 吗？好，来，所以您看我们回来，老师选的时候啊，我不想要选取时是，不好意思来这里，我不想要选取是这样整个这样 A 栏，我只要到最后一个就好，空白的我不要了，这个意思好。来，这时候你点了 A 后 ，Ctrl+Shift 一起按，箭头往下，它就全部选起来了。你们可以试看看，如果是按 Shift 键下，它就一个一个选。好，那如果是按 Ctrl 键下，它是跳，往上跳，往下跳，这样它是跳跃。好，那如果两个一起选，往下就一起。好，来 Ctrl C， 我复制这个名册后，你们也可以自己随便打一下名册。来，回来，如何玩分组工具？好，分组是这样，来往下你要点回这个箭头，用刚刚这白板。点回箭头里面后呢，跑掉了。来这里，这些工具里头，老师你们自己找看看有没有一个功能，它叫做群组建设者。好怪它的翻译。那你们可以直接找图示啦。好，如果你的语系跟我不一样，就找图示就好。这一颗按下去之后，它可以做什么？来，它这边有一个打开它的设定值，你可以点它，它可以让您放您的学生的名册。然后它这里呢有功能是，它可以让你把名册资料存3组，所以如果你这学期常常用到抽签功能的时候，你可以把名册存起来，知道吗？我等一下教你们怎么存名册。好，来，那它的名册在哪边？好，来，它名册是在回到 Home， 所以我们这一组画面没有做完没关系，你离开 Home 房子，它会注记着你刚才的 Screen。OK， 好，这时候呢，名单在哪里？在上面的 Name List 这边点它。这个，那我看它的免费版本最多可以到3组，所以如果你这一次上课就那一群学生，你们班上的学生，那我常常会需要抽签的话，你就按建立名单，这学期的名单，例如说好，假设他们是哪一门课程，例如说，好，假设这门课名字给它贴上去，有听懂吗？
好，将名字把它贴上去，他会说好，最多100人，100%32这样。好，100%32。如果你们那一班超过100人，可能就比较吃力一点哈。老师可能名册就没办法这边存了哈。来建立 ，OK， 我现在存了一个名册，所以它的免费版可以到3层啊，3个名册。好，再来，那有名册之后，我们回到 Home， 回来再点刚才那个点进去。好，进到这一页咯。来，我们点一下 Open Settings， 看右边。那右边的话，因为你刚才已经建置了一个名册，所以呢，它在这儿。好，就会有名册资料，但这边也可以编辑啦，你可以编辑名册进去。好，所以老师就会点这一颗数据分析应用，点一下，好，名册就会带进来了。好，那它名册带进来，看一下哦 ，list， 我看它已经选了这个 list 了，我选它了。好，那第二个它会带到 settings， 它问你组别呢，你要几组？我刚刚是32位学生嘛，8648878540 ，OK， 8组，好，算8组好了，好吧，我想分个8组的同学，好，那这时候呢 ，number 你的数值哦，你的 group 的数值这边可以改，例如说我要8组，好，8组，然后再来呢，字的大小就是学生名字的大小，这可以设计大中小，小有点小哦，哈，来颜色，美工啦，是美工而已，颜色的部分你要怎么去呈现它，像这样，好，我用点颜色比较清楚一点，好，再来，然后选好后呢，空白处点一下。好，这时候我们要开始来进行分组了。我放这里哦，来，你只要把这一个分组的名单先打开，清单先开着在画面中。好，那当然比例就会是看它的要求的比例。接下来呢，按下建立群组，来，他就把名字都分好了，超好用，而且又刺激又紧张。这时候学生就会尖叫。OK 吗？因为他分到他不知道哪一组去了，他就会啊什么的，然后说老师能不能换？不行，好了，如果他要换呢，就是这样拉动前面的那个6颗点滴啊，讲好，哎，你们谁跟谁要换？哦，好，来假设啦，如果真的要换，真心要换，你就可以这样动，了解吗？这样动，了解吗？就这样。所以这是分组工具。好，那这个分组呢是平常就是在上课的时候你会需要用到的。然后还有一个是抽签，抽签的话呢，当然在实体课程也好，或是我的线上课程的时候，我可能会需要说来同学那个来我们抽一位同学之类的。对，那抽签你都要去准备名册。其实，在 Classroom Screen 也是一样的。如果我上课当下我需要有抽签的一个状况的时候，来我们换一下，因为每次都会给你一个那种漂亮的图片，好，有时候会太麻烦，要换掉。好，如果是抽签来，老师下面有个抽签这一颗抽签工具，您点它。好，抽签进来之后一样的点，它也会跟名册有关，所以呢，抽签分组都跟名册有关，所以你可以点这个数据分析应用，一点它马上带下来。好，带下来之后呢，他会跟你说要不要声音音效，然后呢，这边目前有32位同学，然后你要不要动画呢？你要不要有什么注记功能啊等等的哈？好，往下我都是用预设给各位看哈。那你可以看下签的样子，签筒的样子。好，来回去怎么开始抽？你去把抽签工具先放侧边旁边，例如说先放旁边摆着。当你在上课当下的时候，跟同学说来，我们现在抽3位同学起来发表一下刚才的想法等等之类的，你就把这个叫过来，拉开来，刺激哦，点。好，就出来一个，然后全班又开始尖叫，知道吗？对，然后你可以多抽几次这样。OK， 抽完后呢，来看一下这边右侧，这里就会出现学生的名字了，这边。对，然后你就可以去，他会跟你说这几个学生将不再被抽到吧，对不对？应该不会再重复抽到一次的意思。如果你希望重复抽，你就把这几个学生清掉，这个按键按下去清掉，同学会被继续抽到。如果真的他又一直被抽到，他就前往，好吧？你们就是没办法，金假期对运气问题啊、所以这是抽签工具，只是对，蛮好玩。你就是先把名单建置好，所以你在 Classroom Screen 里面把名单建置好这件事情，我觉得这2个功能是很实用的，好，大家可以来应用看看。好，所以这比较跟学生类有关的互动，还行吗？好，所以我们这边是群组建设者，就是分群、乱数分群跟这一颗抽签，这2个都会跟名单有关，这样 OK？
好，所以呢，这是第二种情境，上课的时候会跟群类型的有关联的。目前还好吗 ？OK， 再来第三种情境，我看到比较多国中小学老师有在用，对，那我想大学老师也可以试看看，就是把一些相关的资料，有点类似班级的经营。班级经营的东西放进来，好，什么叫班级经营？哈，好，对不起，我再补充一个小东西哈，群组还有一个功能，老师刚刚漏讲了，好，不好意思。群组除了我们刚看到的抽签、分组组别之外，它有个计分板在这边，它下面会有一个计分工具，然后计分板就是说学生可以比赛，例如说我们想要分组，然后分组去讨论。然后讨论的时候呢，它就有3个分的组别哈，有3个，这边有3个计分呈现的样子。例如说有很像那个计分板，或者是这种 point 点的感觉，或者是那种长条的进度条的感觉。好，那我们班有8组嘛，对不对？所以老师呢，这时候把这8组的计分板打开来，最多8组哈。好，然后呢，你选哪一种？这前面的2个才可以用哦，后面就是8组用的。点一下，它会出现8组的。然后这8组里面，你可以把那个组别名称改掉。如果你们需要改，就自己改掉。这样，好，8个组别的。好，然后呢，再来8个组别之后呢，来我们关掉哦。它怎么做？你就摆在上面。这个有些那个老师也会用在全班同学。今天开始下去讨论，然后或是今天有互动。互动的时候，某一组有举手回答问题，我们就给那一组加分。有举的就加分，以此类推。所以呢，各组别在进行活动当下现场的时候，你可以用这种计分板来知道说今天研习活动下来，或者今天的课程下来，大家各组得到的分数如何。所以这个也是跟群有关，知道吗？抽签啊，群组分群啊，跟计分板这一块都有关联。好，所以老师就放在一起讲，好不好？好，来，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我刚刚讲的最后一个这个情境。最后的这个情境应用呢，是我有看过一些国小老师，他会把相关的资料摆在上面，很像一个数位白板的样子。例如说，考试簿啦、学测，或是我们即将期末考。例如说，期末考它就有活动倒数计时，或是联考，什么那种以前小时候我们是联考嘛，倒数计时。我是用学测，刚考完了嘛，哈，点它这边就会可以去建立一个 event， 就是你觉得点它，我先把它删掉好了 ，delete。好，我们建一个可能的活动，例如说学校有什么活动，那个时候要考试、大考之类的。好，我们用期末考哈，假设来期末考的时间要到，这我觉得它比较偏向班级管理、班级经营类的。好，那是用倒数的还是用进度条？然后再来的话，时间呢？例如说6月1号好了，我随便讲哈，6月1号时间哈，来 submit， 它就会有一个图示在旁边，对，那你就会知道说好剩几天这样。就这样摆着，剩几天，然后今天是什么时候呢？好，除了今天的时钟之外，我要今天日期，它这边也会有一个功能是日历，然后日历呢，你把它缩小，就变今天日期了，这很好看，我觉得。好，你就可以把它摆好，很像是我们班的真实的那个电子布告栏。好，摆好之后呢，再来看有个叫每日时间表。每日时间表我看过国小老师他们用，他会跟学生讲说今天几点到几点是什么课，什么几点到几点是什么课程等等的，所以你可以进来设定。好，旁边这边假设说今天要做什么事情，看老师有什么规划，比如说行程、活动行程或是活动时程。对，如果我们有研习呀，是1天的啊，就可以打在旁边的小荧幕啊或什么的可以出来哈。然后你是用 checklist， 它有2种，这个是有什么代办事项要做的任务的概念，学生有哪些任务要做完它，老师会列出来，很像那个我觉得可以把它拿来当成是那个叫什么联络簿，回家联络簿，老师平常都写黑板嘛，你就把它画面打出来放在旁边，然后出现联络簿，就这几个学生把它抄下来哈，这是 checklist。然后我们可以 list， 然后这个是它的 time schedule， 就是它的时间几点到几点要做什么事情。所以例如说我们可能第一节课8点开始，然后加活动行程进来。好，第一个呢就是早上要早自习。好，那早自习多久呢？30分钟。好，加个休息时间，休息时间会往后跳，不会接着。然后第二个的话，休息10分钟，好，太多了，10分钟。好，再往下加活动。这个呢是第一堂课是国语课，假设哈。国文课，然后国文课是50分钟，或是2节课之类的。好，要不要加休息时间？好，休息个10分钟，他就会把10分钟扣掉，不会接着。好，不会接着。好，第2堂呢可能是资讯
好，资讯，好，资讯课程，以此类推。好，那它前面哦，都还可以加小图示，很可爱，小图示。但是我研究了一下，它好像是内建的图像，它并没有说像我们还可以生图，就是 AI 啦，哦，好，类似 AI 这样。我先随便点一个图像，它有各科领域的图示哦。对，我随便点好，来，这样就可以带进来了。但现在你就把它放旁边，就可以像是我们今天的课表，或者是说活动的表等等的时间的安排，或者是第一堂课讲师今天的活动哦，第1个小时英秋老师，第2个小时是什么老师什么老师这样，他会这样把它列出来。所以我觉得这个就很像班级管理了 ，OK 啊，就是把资料秀着，让大家看一个大的面向、大的概况。好，然后这几个功能呢，当我把它秀出来之后，我发现它里面有几个比较特别的，但我比较少用，我觉得那也是偏向班级管理类的。例如说，好，有一个东西叫工作指令，就是你们现在要做什么。对，那我觉得这个应该没有办法控制大学生，对，可是国中小学可能还可以。这边放旁边，现在是什么事？例如说，现在去讨论吧，来，大家就去讨论时间。然后现在是问隔壁的时间跟分组学习，好，你可以把这个图案放旁边，有点类似状态吧。现在是什么样的状态？然后昨天我有特别看到一个功能，其实我之前就看到它的 sound， 我想说这个功能在干嘛？它就是放着哦，然后你讲话的时候，它会这样咚。我只要有讲话，而且我讲话太大声的时候，它就会到红色。我把它缩小一点。喂，如果你讲话太大声的时候，它就一直这样哔哔哔。然后我想说这要干嘛？后来我昨天放着后，我就没理他。然后呢，在跟旁边的人讲话的时候，突然发现他在叫。我突然想到，诶，他是不是这样用？老师，你把它拉高一点，不然他很吵。是不是我们在上课的时候，全班要安静？全班因为老师会收音，全班只要让这个响声超过3声，你们等下就不准下课。假设啦，乱讲了。对，他是在侦测控制班级经营同学们的噪音有没有太大声。所以假设来，同学你们现在去分组讨论哦。这个，哎，好轻声，但是不能太大声。等一下，如果响铃超过几下以上，我也太容易想吧。来，响铃超过这个可以关掉，它就不抓声音了。好，我们先把这个都清掉吧，重新来。好，然后声音可以换，好，声音可以换掉。好，来再一次，我如果先关掉它，好，来，同学现在去讨论，安静一点。隔壁班还在上课，不要去吵到隔壁班。等一下响铃声音太大声的，超过5分，每一组都扣10分。OK， 开始，学生就去讨论了。老师就把这个打开，我猜了应该是这样用。如果有其他用法的老师大家来互相讨论建议一下，它就会出现全班的噪音。然后当全班噪音超过一定的程度，它就亮一声，小朋友就会知道，学生就会知道，他们太大声了。那太大声后，可能就要自己有警觉性，不要去吵到别人。好，所以我觉得它的用途啦，应该是这样，我自己认为的哈。好，来再来，然后它后面还有一个叫红绿灯，我跟你讲，我真的也不知道这怎么用。然后后来我去问一下，我昨天晚上跟我们同事讨论了一下，我们觉得应该是这样，状态说明。例如说你现在去讨论的时候，好，然后呢，我们就要跟大家说，来，等一下我们会有3个阶段哦，那你可以把你的描述打开，绿色，第1个阶段就是讨论中，好，进行讨论 ，OK， 第2个阶段就是准备，文字就是准备要把它打到文字中哈，文件制作好了，好，最后呢准备报告，就这样几个字，那你可以把它拉开来，好，然后跟学生讲，来，我们等会讨论20分钟，等一下会有3个进度，来，首先10分钟前你也可以拿来计时器，好，10分钟我们现在是进行讨论，来，同学请。我觉得这个还蛮好玩的，老师可以做场控，然后可以管班上同学班级经营，他们就开始在讨论，那你时间就计时，然后当你时间差不多之后，或是那个10分钟亮的时候，代表时间到咯。来，这时候说好，同学我们进到第2个阶段了，来，各组准备把资料打一打，等一下准备把资料上传 OK， 他就继续跑，然后一样时间重新 reset， 跑完之后再跟大家说准备报告，以此类推，这样。所以我觉得这几个挺好用的啊。好，这边用到的是声音，好，工作指令，红绿灯都算班级经营，然后再搭配着每日时间，这样，OK， 所以好好用，好多东西都可以在上面呈现哈。好，来，然后我们再看一下下面其他这一个，
好，那其他，我把这个关掉，这一直吵我哈，已经把它关掉。来，然后旁边这里的话，有一些画画工具跟丢骰子，那个就小东西没什么。画画是在白板上画，跟整页的画法不太一样。然后它还有一个是比较偏教学应用，这个网络摄影机，就是你把它打开后，如果你有另外一台的，像是桌上型的实物投影机，你就可以把画面投在这里。跟学生上课的时候可以用，那这个比较偏向老师们上课有这种需求的时候就会用得到。好，最后有个小贴纸，小贴纸我想很久，我想说小贴纸我在大学应该都不太会用到，但是我想国中小学老师应该会用得到，或是老师您想要让画面中不要太枯燥的时候，我想它也可以用。例如说明天准备平板跟手机，那就可以把图案打出来，这个应该也会让学生比较有记忆点，因为它有一些贴纸的工具，以此类推。好，所以这个功能呢，几乎都是老师上课时，虽然不是跟学生进行软体的互动，也就是说像 IRS 请学生回来填写东西的这一类的，但我觉得这种数位工具反而会让所有是老师的人都可以用，包含今天如果来上课的你是一般的承办教资中心的同仁啊等等的，我们在办活动也都会用得到这样的一个工具。所以您看 Classroom 它是一个很多样化的功能，然后我上课的时候就会依照我自己想要的情境，先把这几页都先做好，做完后上课就预备上课，当我需要它时，我就用页面的方式去切换它，然后就会课前课中课后的时间控管也好，该给大家什么资料什么的，我们都用这个画面全部去展现啊。所以昨天我大概思考了一下，有那么多的数位教学工具，那我决定教它，因为真的很好用啊。就是我身为老师的角度来看，这么多的数位工具，它不是单向性的，它有很多种不同的面向，都可以应用在不同的学制上面或者领域上面。好，希望各位可以听得懂 ，OK？ 那这个工具它不是免费的，它是要付费，只是我现在做完之后，这一场次活动我就关掉了。如果您是这个画面常常会需要用到，可能就会需要 save 要存档，那它的存档就是要付费，没有付费就是不能存档，也就是我只要按重新整理，它就全部拜拜了，这样知道吗？对，但因为我的工作都是每一场独立开来的，所以我倒还好。那如果像是导师那一种要控管班上的，可能就会比较觉得要存档会好一点，所以就使用者付费，各自自己去抉择。那我们就是教我个人觉得不错用的工具给老师们，大家可以互相分享一下。好，来到目前为止有没有什么问题？这一段我一个工具把它全部时间用完了，是到3点吗？我没有记错。玉文你可以上来咯。好，